上礼拜哈，我们讲到艺术哲学。我们讲艺术哲学的话呢，是我用自己的一个方式，把艺术跟哲学的关系说出来。那我上礼拜讲的内容当中的话呢，我只有两个重点，只有两个重点，大家记住这样，因为你们可以回去 retry， 回去看，没有来的那个人可以回去看一下，它有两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是，艺术就是一种 representing。My imagination, my thought, my ideas 的方式，艺术就是一种再现啊，再现 represent, presenting 就是拿出来 ，represent 就是再现。为什么再现呢？因为艺术本身经过人的思想上的包装，所以再现。那就像我讲哲学的话语一样，语言就是一种 presenting， 但是我把我的思想融入我的语言当中，就 represent。所以我讲出一个世界，我讲这个世界当中有规范性，有事实性。事实是说明让你认同的地方，规范性是教训你的地方，啊，讲得振振有声。所以这个艺术也一样，艺术也有它的事实性，也有规范性，啊，所以一般来讲，看画的人先看你在主题是什么，然后再看你想告诉我们什么，啊，大概就是这样子。这是第一个重点，这个跟我们讲的形上学的基本认知是一样的，啊，我们形上学讲的就是把你的思想透过语言表达出来，再现它，啊，所以艺术也是一个再现的过程。我讲的第二点是对于艺术家的一个直接的一个批判。我认为艺术家本身在呈现作品之外不够的，活在文明社会里头需要有文字来表述他在干什么。我曾经说过，艺术家有一种非常非常神秘的 metaphorical， 啊，这个神秘的隐喻式的表达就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艺术家的手是被上帝吻过的，所以我们不知道我们在干嘛，我们只知道上帝在推动我们，像鸡同一样。啊，上帝拣选了我们，我们做这种表达。啊，艺术家有的时候在才华的展现方式，大家整个受教育的过程都见过。就像我们班上有几个数学系的、电机系的同学是一样的道理。他们的数学能力的话呢，他们自己并不知道他为什么有这个能力，但是他就是能够计算。艺术家的话呢，他自己并不知道他为什么能画，他就是能画。我曾经碰到过一个人，啊，他是宁波人啊，是个宁波的有钱人。他太太亲口跟我讲，他生了一场大病，以至于的话呢，医生讲说你这个病有传染性，所以他 quarantine 在家里，所以他在整个 quarantine 40天内，啊，40天内发高，从发高烧到完全治愈，他画了一幅完全凭想象，看起来像写生一样的油画，无师自通，从买颜料开始自己40天内画出来，画出来以后，人家突然发觉。病也好了，人的方向也找到了，啊，所以他后来变成很有名的设计师了，在浙江很有名的设计师。他自己亲口跟我讲这个经验，他就觉得很神秘，啊，在聊天的时候发觉他各方面，然后但是因为他无师自通，又没有受过学院的训练，所以他表现得很自由。那我那时候就跟他讲，也是我现在要跟你们讲，我说用神秘经验这四个字来交代不足为奇，能够吸引层次很低的人。但是我们一般来讲要兼容于整个学术世界，或兼容于整个知识体系，你一定要能够说出来你在做什么。即使你不甘愿，或即使你说不明白，也要尝试说。这一件事情是我要给大家所有的人，我们活用哲学的最主要的关键，就是你任何的想法不说出来都等于零。啊，任何的行为没有做出来前，光有想法是等于零。所以实践的部分最直接的，你直接做出行为，你有可能伤害别人，你知道吗？你直接做出行为伤害别人，像我碰到非常多的人，他们就是参加觉醒青年的活动的时候，直接做行为抗议示威，有可能伤害自己、伤害父母、伤害整个社会啊。但是你知道吗？你在之前的话呢，没有看过那种告全国同胞文的那种文章啊。你要写出来，你要做什么？等到一叫他们写出来之后，都写不出来啊！写不出来的行动叫什么？义和团呢？你要说明你做的事情是有任何的行为结果，尤其是那个结果很重要 ，consequence。所以我以前当那个在台大指导学生做意识报指导老师，学生讲说：“老师，你都不够激进。”哎，
我说我要那么激进，我早加入共产党了，还跟你们在那边搞什么台大教授啊？啊，我就是要能够说出来，我要能够说出来我自己在做什么，啊，所以我就两个重点。上礼拜我们讲到艺术，第一个，你要记住，你这是个再现，你是一个 present 之后 represent 再现，啊，你只是用手的作品，艺术家这个内容比较含义。第一点是把哲学跟艺术结合在一起。第二点就是，我认为艺术家要能够说出来自己在做什么。我举个例子，吴冠中的例子、范谷的例子都告诉大家了。我觉得就这两点是我要想讲的。你要记住，你要做人生，我告诉你，人生最伟大，人生本身，人生就是一块画布啊。你在上面点的每一个行为就是不同的颜色，最后集结你死的那一天，就是你做事情的作品的 representation。你们现在是比我年轻一半，没错啊。你到老之后，你会发觉啊，时不我与，人生不够精彩，画布上只有黑白没有彩色，那就白活了。切记，好。那我们今天的话呢，我们是要讨论这个问题，就是艺术到底有什么用啊？就是说，艺术能够为我们带来什么？它到底有什么用的问题啊？那这个是当然，相较而言，实际上。在整个艺术哲学的发展过程中，大家真正讨论的题目就是表示艺术是对人类文明而言是好的吗？还在什么意义下是好的？就是大家问艺术有什么用，就是这种在线的方式。既然我刚刚讲了后面要用文字来表达，那就靠艺术哲学就好了。那艺术本身有什么用？这个问题是整个哲学史中讨论艺术的关键问题。而讨论关键的问题的话呢，的缘由来自于柏拉图在《理想国》这本伟大的书当中，柏拉图《理想国》这个书一共有九个书，第十书《增加利书》就讨论这个问题。因为当时柏拉图对于整个雅典社会非常反感，对雅典社会什么反感？因为直觉民主，他发现所有的人通通都是贪生怕死，花钱请佣兵，开会的时候要拿钱，跟原来的直接民主的那种精神都不一样。因为直接民主，发觉整个雅典社会当中分崩离析。啊，大家共同没有办法达成一致，最后知道雅典怎么灭亡。雅典是刚好被于强调军事政体的斯巴达所灭亡的，而斯巴达的话呢，跟东西两边结合了波斯人，西巴人从西边来，然后东边的波斯人一夹击下，雅典就垮掉了。所以雅典帝国突然不到100年的时间就结束了，整个历史中你再也找不到雅典的直接民主，进入了啊，最后是靠谁来结束这一切？靠原来希腊人看不起的杂种希腊人、野希腊人、马其顿的。亚历山大大帝，啊，用希腊文，啊，好像是韩国人跟越南人用了中文以后发行的公文文章，把这整个希腊的文化，包含雅典跟斯巴达，连波斯一起灭掉，称之为希腊化时期。整个历史的发展就这样子。所以对于柏拉图而言的话呢，他就非常悲愤的预见到了在这个发展上。所以说，啊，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那么柏拉图在他的《理想国》书当中，我是觉得。寒假期间啊，快到了啊，你没事干，拿出一些柏拉图的书，如果你要看一点高级的书的话，有一点思想的书，你看看柏拉图《理想国》。静静的看，一直不断的鞭策自己，为什么没办法深入啊？用这种方式来看会比较好一点啊。因为我基本上在认知觉得。我们的社会缺乏阅读的习性，缺乏阅读的习性。如果不是我在这边，不是我在这边大声疾呼，啊，我专门替哲学书写这个推荐序。我写一份推荐序的时候，要起码要10天的时间呢，来来回回整理资料什么，要10天时间。然后10天的时间，我10天时间我能够做多少事赚多少钱的，我都不计较。我认为被强迫要读书这件事情对我来讲很重要。啊，强迫要读书，吸收新知，然后告诉我学生你应该读什么书。很多人都在问我，哎，老师你觉得我应该读什么书？问这种问题的人就是白痴，我从来没有回答过，我从来没回答过，我就读我的书好了，滚蛋！为什么？因为这种人他不负责任，啊，这种不负责任应该什么？应该是老师，我读了你写的书以后，我发觉有这个问题，我觉得你讲错了，我马上跪下来给他磕个头。我告诉你，人家发现你的错误，那还得了啊？你牛逼的，你怎么吹牛吹了半天都有错误还得了？然后一想，果然是错误，
被说服了，那多感动啊！你如果我十个学生挑出一个人挑出五个错误，五十个错误，你认为我到死之前能够出五十个错误吗？我就无错了，对不对？没有，没有这种人。哎，你觉得我该读什么书？你该读什么关我屁事啊？你读黄色小说、啊，那么你关我什么事啊？对不对？啊，好。但是亚里士多德马上就对柏拉图这一套想法提出批判啊，而且呢，这个批判的内容非常系统性，还构成了所有戏剧跟哲学之间最大的差别。到今天，亚里士多德的观点是戏剧学的主轴，而柏拉图的观点是我们哲学系的主轴啊，这个差别就在这里。所以同学们就可以了解到这个世界的知识之浩瀚。我再强调一遍，台日中三个区域，日本什么都好，就是哲学极其弱。你跟日本学就是学到思想很弱，比我们弱太多了。韩国哲学深化，大家记住我这个问题啊！不说文创产业不如人家吗？昨天的报纸头条啊，你看看文创产业不是光靠几个俊男美女，台湾俊男什么样子啊？永远是林志玲、彭文彦那种长相啊！那你到他妈苗栗去找客家人都长这个样子啊，瘦瘦细细高高的都这个样子啊，不例外，一点都不例外啊！哎，但这种东西的话呢，他不管用，他没思想啊，没思想不行啊！哎，你文创产业你光靠俊男美女，你以为人家全部是靠整形啊？你错了，你去看看他的情节，你去看看那个情节啊，你那个情节你做得到吗？啊，你去看看那个情节，什么联合国维和部队的理念、想法、宗旨、观点，你配合的理念要找出那个脸，啊，你都找不到。我跟你讲，啊，好，所以不要妄自菲薄。我们现在强调这个重点，因为这个柏拉图跟亚里士多德之间的争议，我们先讲一下柏拉图为什么重要。柏拉图跟我一样，啊，在一个好学校，他教书了，唯一的差别是。这个学校它是自己成立的，我是被别人聘过来的啊，所以我没有行政权，他自己就当校长了啊，所以就不一样。那他这个学校最伟大的事情，这学校其实讲起来没什么，就是因为柏拉图的作品都是我们现在看到书，都是他上课的笔记了，或者说对话录，对话录是他上课的内容，这个上课的这个笔记的部分就是像亚里士多德的那种写的文字 monograph。啊，这柏拉图的就是直接对话录上课的内容，就透过一段一段的这种对话的方式教学。其实亚里士多德也一样，只是说亚里士多德对话录都遗失了，所以说我们现在看到亚里士多德的写作方式跟柏拉图写作方式不一样。那是因为原来在希腊时代上课只有一种方式，就是对话了。所以我常常就会问说，同学啊，你觉得怎么样啊？你觉得不好什么的，就要引发兴趣嘛。因为你对话的时候，如果同学们没有兴趣，都闭着眼睛，那就没有意义了啦。啊。所以说呢，这个学校最大的成就就是出了一个伟大的学生叫亚里士多德了，其实也没有其他没有。那最重要的就是说，这个书维持了，这个学院维持了很久，900年，到了西元929年被查士丁尼大帝所关掉的啊。大家了解，对于哲学家的迫害啊，其实是有道理的，因为那个时代是基督教社会了，基督教社会让异教徒的学院能够维持到将近1200多年的话呢，已经是很不容易的事情了啊。那关掉的话呢，也是可以理解。那最重要的书是我刚刚提到过的《理想国》了啊。那柏拉图在《理想国》当中对艺术的态度，他的问题是这样子啊：艺术对个人生命与社会的功能是什么？艺术到底有什么用啊？我这个问题也要问同学了啊，因为我刚刚上个礼拜我问的时候，全班只有个学建筑同学，他妈今天又没来，所以说全班对艺术都没兴趣啊。那如果说台大学校像你读土木的嘛，你应该对艺术要有一点起码的兴趣吧，画画图啊什么这一类的啊，有一点起码兴趣，就只好没鱼虾也好，哪里当来全冲一下，等一下问题就帮我们回答一下啊。这艺术的功能是什么啊？然后的话呢，这艺术在社会的角色是什么？应该扮演什么角色？那艺术到重要有这个地位吗？有这个角色，艺术有没有用啊？所以我现在问全班同学说，你们认为艺术没有用的举手，通通认为有用。啊，那你认为艺术有用的，对这个社会有用的地方在哪里？啊，那你说一下。不知道，你说一下。精神享受。精神享受，你说一下。好，那你是学姐，你说一下，艺术对社会有什么功能？啊？点缀生活。点缀生活，生活会需要点缀的吗？需要啊。是神秘主义还是一种基于理性的认知？
都是，你记得你说过这句话哈。那艺术能够重要到有这个地位吗？你学化学的，你学科学的，你替你们科学家说几句话，艺术有用吗？你知道艺术很麻烦呢、啊，就是好，艺术在社会中的角色是什么？点缀，对不对？你认为有艺术家能够接受这种说法吗？点缀而已，化妆品啦、啊，天生丽质的人的话呢，不需要化妆照样漂亮了、啊。有的话呢，弄点口红就好了。艺术家就是扮演了社会做口红的角色了，对不对？是不是？感觉这样变得有点太贬低了。不是，本来就低啊，他本来就低啊。艺术家成名以前生活不是跟着九如十丐都在一起啊，本来就低啊。你觉得艺术对社会的功能是什么？功用是什么？角色是什么？给一个新的perspective 观点，那跟点缀没什么差别哦。点缀就 decorative function， decoration。我觉得不是，我觉得是能够让人家能够 think outside the box， 能够看到新的way of looking at life or society。New way of looking at society。How about the old ones? If art's offer a new way of looking at the world, how about the old ones? The old way of looking at the world, how about that? Are they not going to have any conflict? There's always conflict. 我跟你讲哈，大家记住，这个 conflict 是很重要的。因为在我们哲学的论述当中，出现了一种极端认知，大家每个人讲的是 well, too much is never too good， 但是哲学里头永远只有选择，说有用还是没用。所以我们的问题是说，柏拉图回答，艺术对个人生命跟社会的功能是零，这就是哲学的答案，非常直接。艺术在社会中的角色是零，没有角色。艺术能够重要的地位吗？因为前面两个答案是零，所以没有重要性可言。柏拉图对话录是很好，它本身就是个艺术品，但是它对于艺术的价值提供的是零，它有它的说法，啊，它有它的说法。所以同学们要知道，哲学讨论要能够深化的原因，就是你要把问题说清楚。柏拉图用一整套的系统哲学把问题说得非常清楚。你要知道，说艺术一点价值都没有的这种立场，很刺激人思考的，非常刺激人思考的。像人家讲说 ，You want to be an artist? Go away. We are only philosopher here. 所以柏拉图对话录它是真的，而且有说服人的论证，它的论证非常具有说服力的。你因为大家。我鼓励大家偶尔读一读，会发觉它非常具有说服力，而且因为它具有说服力，原因是它完整的系统。我刚刚介绍那个韩国书的伟大是在于它的系统。你看任何东西，它先看它有没有系统。你觉得数学，你读数学系的就是系统，没有了数学系是乱七八糟的，你知道吗？它是非常有系统，从公理经过推理得到定理，非常有系统，所以它不可能出错的。第二个真人，有时候长篇大论，这些真人呢、啊、简洁有力说话，有的时候。铿锵有力，有时候反对他讲的道理，有时候老人、青年人，每个角色都非常生动。你读中国书当中，角色描写最生动的是哪一本书？知道吗？《水浒传》，108个人，短短70回，讲得一清二楚，了不起。角色描绘非常清楚，从来不乱的，从头到尾不会乱的。你看《水浒传》，很少人是说看到一半不看的，唰都整个看完了。为什么？每个故事每个故事卡得紧紧的，像连续剧一样。最难的是柏拉图将这些角色说出来的话跟他的哲学相结合，变成一个系统。所以说，阅读柏拉图的时候呢，你会发觉宇宙的形上秩序反映在灵魂中的心理秩序，天人合一。大家觉得天人合一在鬼扯？我跟你讲一句良心话，比如说你相信道德的道理，你要信这个道理的道啊，你会说己所不欲，勿施于人，跟康德讲的 categorical imperative 一样。我本身作为理性世界的一部分，人家问康德讲说，你的道德基础就是理性。那理性的话呢，是不是只存在人身上？你知道康德怎么回答？康德说不止，那还有什么东西有理性？如果有天使的话，天使也要服从这个道德，因为天使也有理性的。多棒，铿锵有力，这就说明了我们心灵中的秩序
是宇宙的，而不是国家的，而不是区域的，也不是在地的。啊，就像数学一样，你今天数学这个题目做出来，你会发觉只要宇宙有机会能够有一个地方让你计算这一题，不管在哪个星球它都是这个答案。人跟天就是结合的啊，所以说心灵感应或是天人合一并没有特别难啊，关键就是在道德显现出来的价值。所以很多人都通过中国哲学的人要搞到神秘主义根本没有必要，你只要讲伦理学你就可以说明这一点。我刚刚过去的三分钟就把天人感应说得一清二楚，表象跟实在之间的区别，表象像我现在看到啊，比如说我问到同学说你怎么上礼拜没来啊，他说老师你只是看了表象，我人虽然不在，但我精神在这里，我实在是有特别的原因阻挠了我的肉体前来，但是我的精神是很想来上课的。你认为哪一个人不会做这个答案吗？每个人都会啊。为什么说不来的话呢？心中有没有 hesitate 的？一定有啊。我不是很难过的讲吗？对不对？我们在台湾最活用哲学的老师上了一门课叫活用哲学，居然上成这个样子，那足以证明的话，我现在真不晓得以后要怎么上课了，对不对？啊，老师啊，你的顾虑也是我的顾虑啊，我真的有没办法来的原因，但是并不代表我心不在这里，我的表象跟实在是有区别的，啊，那么区别的力量来自于理性啊，我的理性的判断没有办法让我的身体启动啊，我的心理是完全启动啊，可是我的理性力量没有办法构成了实质行动的力量。所以说对话录本身具有艺术价值，因为对话不限于两种不同的人跟思想，但这些精湛的对话表象与实在的区别在读者读过的过程中自我呈现了。你知道呈现 present， 艺术就是 represent。 柏拉图透过他的文字的整理操作让你发觉人活在一个二重世界里头自我呈现了。你们知不知道人是活在二重世界里头？你知道人活在二重世界？我告诉你，人其实活在多重世界里头。不晓得你们有注意到，这才刚不久，两三年的时间，我们的整个生活当中，大家突然发觉啊，经济衰潮、萧条已经是事实，产生的压力，年轻人面对很大的压力，没有未来啊。没有生活上的享受，在政治上的取向的发展过程当中，啊，差别很大，然后拿坐困愁城。上礼拜有一些学生坐在前面，原来都是我们系上的觉醒青年呢、都要问我一件事，哎呀，老师啊，找工作了，找了找去啊，有前途在苏州、在上海、在北京、在成都，该去啊不该去啊？我马上翻出我脑袋中的 retrieve 所有的哈迪，你是觉醒青年，你有没有发表过对你自己的前途有害的言论？公开发表？想想没有，你敢说没有？你跪在地上发誓，你说没有？马上跪，马上扶起来啊！知错能改，迷途知返啊！为什么？这个环境变了，表象跟实在之处差别非常大啊！但是你感觉上你看到了表象中你觉得很过瘾的事情，但实际上你经过一想。慢慢发觉，哎呀，人还是要理性啊！整个思考的过程当中，啊，各方面来讲要多方面的考量，啊，读哲学让我们拥有智慧啊，而不是说是让我们缺乏智慧，就只重视表象，就缺乏深度啊；只重视实在的话呢，就缓不济急啊。各方面都要能够好，但是柏拉图是相信表象跟实在有区别，他认为艺术呈现在表象，使得真理远离，破坏内心的和谐。啊，好了，所以我。不是说直接的，这个形成了社会当中两种不同的人格。哲学家就比较沉稳，比较理性；艺术家就比较热情，比较容易激动。这个普通的印象，因为我们学校台湾大学没有艺术系所，有的话比较接近，一个是戏剧系，另外一个就是城乡所，有这么一点味道啊。但是大家听起来觉得。很不是真的，人家那个艺术大学里面简直就无法管理，你知道吗？艺术家跟艺术家搞在一起，怎么选校长？你看柏拉图《理想国》里面有愚人之船嘛，啊，你去看看那里面的内容就知道。所以柏拉图认为说，表象显现的真理是假象，啊，我们要看的是真实，真实的话就是透过理性才能够获得的。我们要改变艺术以假乱真的情况，啊，这个大家这个话讲得很重啊，
这个话讲得很重，所以大家要讲到像你们在座没有一个人看到艺术家，因为大家做相院都习惯了。我们相院做了多少年？我们相院做了2500年，我们伪善假道学已经变成我们基因中的一部分。我们基因摊开来一看，他妈真的不到1%啊，就是做虚假的，那大陆可能不到1/1000啊。哎，这个伪善假道学已经变成我们基因中的一部分。大家看到艺术家，任何人发现柏拉图讲的有什么错误的，比如说你读化学的，你都不敢讲，哎呀，不要太极端了什么的。但是你知道吗？当科学物理化学一出来的时候，德国人是最先体会这个道理的，马上，哎，物理学可以发明最先进的武器，化学可以发明最先进的杀人武器，马上就应用了，还得诺贝尔奖。还得诺贝尔奖啊！哎，纳粹里面得奖，发明武器得奖的人不少啊！哎，点头没有用啊。人家就是用柏拉图的理想国建立国家。大家要知道，为什么日本人在欧洲国家从荷兰学到法国，法国学到英国，英国学到啊，连俄国都学了，后来发觉啊，真正该学的是德国。为什么？因为德国是完全强调真理的社会。啊，完全强调真理的社会，也因为这个缘故，所以你看，法国的艺术很强，国力很弱；德国的艺术不怎么样，国力很强。这不说明了我们现在要讲的内容吗？你认为是艺术强重要，还是国力强重要？啊，这位女同学，你认为艺术强重要，还是国力强重要？你看，她充满艺术气息，她都知道国力比较重要，啊。像你这个没什么艺术气，因为国力强还是艺术强重要？国力强。你看，你看，这两个人啊，我都不忍心再问下去了。像你是学土木的，你认为国力强重要还是艺术强重要？全部收在图书馆里头，你认为呢？你看，我们都受到了9·18的教训，啊，对不对？啊，所有人都是，你看这个答案多奇怪，叫你们讲说艺术跟哲学做对比的时候，不好意思说伪善假道学，但是一强到叫你做选择的时候，那几乎我们全班四个最年轻的，包含你，都强调国力强比这艺术强重要。法国是艺术强啊，德国是国力强啊，大家说，啊，对不对？大家都认为国力强很重要。好了，你看像韩国人家都是哲学强啊，我这个都是连在一起的，所以大家你看，像现在好了，柏拉图给艺术两个否定的答案，就我两个问题，哎呦，艺术为我们提供了知识还是误导我们的认知？啊，然后另外是艺术帮助我们达成内心的和谐，或者激发情绪，或者摧毁内心世界的理性原则。柏拉图两说都否定的，艺术没有提供知识。意识破坏了我们内心的理性原则，因为对柏拉图来讲，他是有整套系统，他认为整个真理的基础是在于理性，啊，理性，理性，数学里面就是按照理性来推理，啊，然后呢，接着就是理性的反射 reflection， 然后就是相似性，然后就创造物，啊，我们自己创造，按照相似性，然后表征物 representation， 艺术到了 representation， 然后 a representation of a resemblance。这是艺术家的作品，啊，脑袋中想法，所以呢，这个层级上距离真理越来越远，啊，非常遥远。所以说，柏拉图他自己用接近艺术的方式写出了《对话录》的同时，使我们产生两种不同的正反，一个是苏格拉底，一个是诡辩学派。所以你读柏拉图的书当中，他就是说强调两种人，一个正派的，一个反派的。正派人叫苏格拉底，反派的叫诡辩学派。苏格拉底代表保守理性正方，诡辩学派代表自由相对反方。啊，我们今天的社会也是一样。我告诉大家，你要了解。你说老师啊，你不是活用哲学，这个活用什么？我告诉你，将来如果你想跟我一样做评论员，对社会现象的评论，你现在在聊天的时候，你就要记住，我们现在社会最大的问题是没有正方啊。只有反方，没有正方啊。长期来讲，我举两个例子。第一个例子，为了我们人文大楼，最近大家看到人文大楼把那个快掉下来的砖头给拆掉，可怜了，闻者为沾巾啊！哎，
就是责人起远了，到这里我看我大概终老于此，跑不掉了。然后我在台北市政府呼口号的时候，要大家年轻人挺住，学长学妹们，我跟你讲，我那天累傻台北市政府啊，我长得又像柯P，人家以为市长跑出来喊的，你知道吗？啊，我非常感动的讲什么，你知道吗？我说哈，我说各位学弟学妹们，你们参与了历史，这极有可能是人类有史以来第一次学生运动的诉求是赞成体制内的决定的。你听得懂吗？ It could be the first time that the student movement endorsing the institutional opinions. 我他妈真想用三种文字讲，我说这第一次有学生运动是赞成体制内的决议的。这是荒唐的台湾。活该，我跟你讲，这个地方以后要面对什么？我在每天在翻圣经啊，现在刚好是昨天圣诞节，今天是 Boxing Day。我在每天翻圣经啊，找到所有那个摩苏尔跟被那个上帝之火焚烧掉的城市那个惨境，我读了这段他妈超爽的，啊，活该啊，自作孽不可活啊，啊，学生运动是赞成体制的。我问到另外一个抹系的老师，我问他说，30年来你们成立了，你们赞成过哪一件事情？昨天前天台北街头又有妈为劳工问题出来了，我问这些劳动，妈你有没有赞成过任何一件事情？还是你们都有美国护照？他妈这么屌啊！你想到哪就叫哪，你不知道这是我们唯一生存的地方啊！啊，我们来看看定义艺术，因为这一件事情，这个柏拉图的《理想国》加了第10书的这一件事情，是所有哲学界有关于正反派的起源的认知啊，对于艺术的攻击，所以就在这里。好，柏拉图对于基于古希腊的诗人作品中包含的只对于实在的模仿与复制，批评他们，并认为只能够把观众带向离真理越来越遥远的地方，跟今天很像啊，跟今天非常像啊，你知道吗？现在你看电影当中，99%的都是 3D 的这个动画的结果，看起来你根本分不出来，像阿凡达从头到尾都假的，除了在那个太空船里面那几个人还假装模作样以外，其他全部都是电脑动画，对不对？那个 Game of Thrones 越演越假，到最后看不到一个真人啊，叫什么权力的游戏啊，我看了觉得说是只剩下情节吸引人了啊，只剩下情节，对不对？现在电影当中有哪个是真人在演戏的，对不对？以前养鸭人家的话呢，鸭子真的 养鸭子人真的，现在的话呢，鸭子可以讲话，然后养鸭的人的话呢会讲鸭语啊，你认为这个会是真的吗？对不对啊？所以说这个情况，因为柏拉图那个时代，希腊人最喜欢看戏，就跟我们今天最喜欢看电影是一模一样的。现在电影当中，为了要展现情节当中，全部都是，什么少年拍的奇幻之旅，从头到尾全部在冯甲拍的，啊，都假的，对不对？但是好不好看呢？好看，为什么好看呢？情节好看，就故事好看，表象好看。那柏拉图认为说，你相信表象就够了吗？真实呢？其实我们现在哈，虚拟跟真实之间发生了一个很大的认知的错乱。我一回去马上要改一篇文章，我昨天写了一篇文章是有关比特币的，有关比特币，我特别强调虚拟跟真实之间的界限取消以后，人要相信什么？我现在强调这个面对了很真实的场面，虚拟跟真实之间，取消了以后，你要相信什么？你要相信虚拟吗？虚拟还需要你相信吗？虚拟是可以操作的。真实呢？真实是什么？真实你想相信真实，但真实什么不知道啊？就出现了这种奇怪的一种现象啊！所以说对柏拉图来讲，这个东西不能模糊了啊，所以他会提出这个答案。所以因此，柏拉图对艺术的价值或者目的持一个反对的态度，这个态度到今天是辩论中的问题。刚刚同学们没有一个人会觉得说。没有一个人会觉得说艺术是真的完全没有用，但是也没有哪个人说艺术可以取代现行制度中的一切，对不对？所以我觉得，然后大家对于什么呢？大家对于那种什么各式各样的运动啊什么的，觉得一种莫可奈何的情况，也不晓得该怎么办，在整个制度理解的过程当中，也不晓得应该如何对待的这种态度，就是说明了我们需要柏拉图的精神。这说明了，本身就说明了。好，亚里士多德，
这个亚里士多德呢有一句名言呢、无爱无私无更爱真理。亚里士多德没有说过这句话，是我们从他的哲学里头做出判断。哪一部分的哲学做判断呢？就是我们今天讲的题目。所以我们今天讲这个题目的话呢，本身非常具有延伸应用的价值。我现在告诉大家，我先跟大家讲一个，实际上为什么今天这个部分是活用哲学的部分。因为哲学到后来发展，采取行动与创作的过程跟政治运动完全结合。哲学跟这个艺术跟政治运动结合的话呢，在台湾社会呢就变成了学生争取自由的运动。1968年的时候的艺术家是非常兴奋的，因为他们跟学生运动结合。从此以后呢，就打开了潘朵拉的盒子。在台湾的话呢，1968年的时候呢，是我们全面戒严的时代，所以学生没有办法，拖了好吗？拖到20年后，到嘛1988年都开始爽一下。一爽到现在不得了，大家完全只有爽的感觉，只有艺术上的感觉，而没有真实的那种感觉。因为大家要了解，如果连台大的学生都感觉到在生活发展上遇到了限制的话，那我们在座很多已经退休的人会发觉，那这个国家当年，你当年台大毕业如果坐困愁城，那你这国家老早就完蛋了，那你今天也不会好到哪去啊。这个你们都讲心里的实话了，我讲实话给你们听啊，我就跟你们同样的年龄啊，对不对？我如果他妈当初不教书，我去做公务员，都跟你一样坐在这边呢、对不对？但是我讲一个很重要的观念，什么？就是说，这个学生运动本身来讲，确实在情绪上是很激动，但是在实质上替我们带来什么？为什么3月18号到现在没有人纪念？为什么？因为没有人死，所以没办法立革命英雄纪念碑啊。完全就已经根本就没有什么立法，我跟你讲，你把中央银行砸了，你把黄金拿出来花了，都没人管你。因为实际上这个没有对立的力量，这个已经完全变成了一个纯粹的一个发泄的时代，只有情绪，只有表象，而没有实质内容。所以柏拉图的观点有时代意义。你知道吗？我们做的节目当中用柏拉图是3次了，就是用到理想国讲到这边了，用了3次了。现在情况又出现了，现在出现了什么呢？哎，好了，大家发觉，如果说前天的劳工抗议是真的，不是在胡闹的话，或者不是有组织的恶意的话，那大家心里真正该失望的不是劳工的待遇，而是选举，民主选举不能解决我们要的问题啊，这是大问题啊，这是大问题啊。为什么这是大问题？因为你政治制度混乱，你根本没有发展的进一步的发展啊，所以这个是同学们要了解。我自己平常喜欢看国际新闻啊，所有的国家只要有一种制度上没有办法解决现实的问题的时候，第一个现象就是薪水下滑。第一个最直接的，我可以告诉你原因。好，那我们讲一下亚里士多德。亚里士多德这个部分很重要，跟他的背景有关。亚里士多德是古希腊城市斯塔吉拉出生的，他跟柏拉图齐名。18岁的时候到雅典，在柏拉图的学院里头读书，长达20年。总之是因为他是外邦人，斯塔吉亚就是马其顿的，他是外邦。我说过，马其顿是属于那种拥有希腊文化，但是不属于希腊城邦社会的人，属于低层次人。对希腊人来讲的话呢，外邦人就是跟女人、奴隶、小孩一样的地位。这柏拉图自己写，亚里士多德自己写。柏拉图去世后，他创建了他，因为他没有选他当校长，所以他 Lycum 啊，他这个 Lycum 这个他的研究领域非常广阔，逻辑相当于自重外，从于比较思辨型的，主要是从事于经验研究啊。你如果读法文的时候，法文大学叫 Academia， 中学叫 Lycée， 就是这两个字啊，这是学术上的一个单位啊，这个大家都可以了解到经验研究。
亚里士多德对艺术的捍卫，亚里士多德认为柏拉图对艺术进行批判分成两部分，第一个是形上的，第二个是心理的啊，这个是心理的。我们先讲形上的。形上的话呢，形上学的话呢，它有两种认知的差别，一个是 copy resemblance 相似性，另外一个是真实的、理性的啊，不能够 copy 的啊。那柏拉图选择真实，不能够 copy。像我们一般来讲，我们一般来讲，艺术创造就是 resemblance， 你画出一个大楼啊，再现，画一零一啊，重现，画一个人形，画一个人的情感。像上礼拜我用孟克的画。啊，人的那种面对工业社会的那种焦虑跟恐惧，再现人的那种内心世界。那柏拉图说，你这种再现的基础什么？就真实。那你为什么不直接表达真实？为什么要再现？相似物跟数学定义就是一个再现的对象，啊，完全现表现。求知的过程中是采取见贤思齐呢，还是自我追求？柏拉图通通都是强调真实的数学定义的，还有自我追求的。所以柏拉图上课的时候说 idealist education 贵族教育很特别啊，贵族教育的很特别就是小班教学，学费奇贵无比，生活中有贵族感啊，像英国那种公校一样啊，公校其实叫 private school 了 啊。然后呢，真正的贵族教育是一个老师带五个学生在深山当中。啊，平常的话，你完全大家 talk， 然后你把你的理念写出来，然后我用严格的态度来更改你的理念，啊，让你自己在摸索当中学习，这个就叫做贵族教育，这就是柏拉图式的教育，就是一讨论对话，对话然后你记录下来，对话来了，啊，然后讨论从对记录当中，啊，这跟我们现在的教育很不一样啊，啊，这是贵族教育啊，真的这个世界上目前为止还有这种教育，甚至于在英国还流行。Private education 啊，最有名的 private education 就是写那个 On Liberty 的 John Stromeyer， 他是三岁就在家里开始学习的啊，私人家庭教师啊 ，homeschooling 非常严格的，像我们现在这种情况都属于大众教学，不一样。好，那亚里士多德对于面对艺术的批判有心理上的啊，心理上这是柏拉图对艺术的认知，就是艺术造成了不必要的情绪啊，艺术造成不必要的情绪。因为很多情绪的渲染是来自于艺术的一种表现方式啊，然后艺术破坏了灵魂的和谐本质啊，不晓得大家的想法会不会很充分，因为我们的社会当中啊，大家知不知道 sex 是艺术中非常重要的一个创造题材，为什么？因为每个人都有这种感觉，但是不知道他所指称的对象在哪里。每个人都懂，但是那个契合的过程当中，艺术家的表现方式。所以说我每次到机场看到 Victoria's Secret 时候，我就发觉哇，那里面艺术家的操作痕迹太深了，太深了。他不需要露任何东西让你看到吸引力啊。化妆品一样啊，广告哇，我特别喜欢看广告，我就觉得广告在吸引我什么，哎。我在想说，我不是女生，我不用女生化妆品，我为什么会看到那个广告？我发觉啊，有这种 sexual appealing force， 啊 ，sexually appealing force。所以这个艺术家的展现的方式一定要什么呢？要唤醒你本能上的需求啊，唤醒上你本能上不看到这个图片你不会引发的情绪啊，啊，如果艺术家的作品不能够唤醒人家的情绪，都跟数学一样的话呢，那有什么价值呢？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对他们来讲，这是他们要做的主要的工作之一，啊。那另外，艺术抑制了理性追求向上思考的能力啊，为什么呢？因为你感性的力量的话呢，会发觉往往超越过理性啊。所以刚刚我们问到我们化学系同学，他会觉得说，哦，理性力量太过于理性的话呢，不太好。为什么？因为要让感性有发挥的空间，对不对？你为什么有这种想法呢？你为什么有这种想法呢？你平常受的那个烂教育就告诉你这件事很重要。你平常受的教育就告诉你，如果说在我除了在我课堂以外，你在班上，你在高中上课的时候，你会讲，如果理性的话就是一直到底追求极致，那老师就当场很无知老讲说，你这样子的话对不起什么什么什么的，那芸芸众生啊，什么吃不起营养午餐的人什么的，乱扯，都在乱扯，哎，没有学过西洋哲学，西洋哲学的话最伟大的地方就是它孕育了科学。科学这种极端化的思想，
突破再突破，突破再突破，像我们刚刚介绍这本书一样，讲到神秘的部分的话呢，先谈死，死亡以后呢才知道生，生以后呢再谈到意识，意识还有一种使得意识成为可能的潜在意识，神秘经验呢、啊，突破再突破，突破再到达极致，系统性，哎、啊，这才是进步的来源呢、啊。一开始，哎呀，告与被报各打20大板，大家彼此相互言欢，不会进步的，不会进步，这个就非常激烈，非常直接。一定要给一个精确的答案。你想打倒柏拉图，你开玩笑啊，老几啊你？你想打倒柏拉图？哎呀，这种想法太过极端了。什么叫极端？刚刚问大家，国力强重要还是艺术强重要？他妈全部是国力强重要，不极端行吗？哎，哪一个人不知道纳粹可恶？哪个人不知道纳粹的军装好看？啊，有人会反对吗？你有没有见过法国那个战败的军装什么样子？最近电影演电影，坐飞机都看到敦刻尔克大撤退。你看到英国的军装跟法国军装跟法国军跟德国军装能比吗？啊，国力强大重不重要？妈，每个人都说重要，没有一个例外的。我还不好意思问你，不好意思问那么年纪大一点的人，那么废话，当然是国力强大重要，否则退休金哪里来啊？对不对？这就是极端的思维啊！想要，哎呀，什么的，光靠那种采菊东篱下悠然见南山的那种烂教育制度有什么用？还没出来工作就悠然见南山，悠然见101啊，有本领就到10180层楼什么国际的会计公司去上班，那才叫做牛逼啊。这个就是事实啊，啊，这个是西方人跟东方人思维上很大的差别啊。人家日本人就学德国人呐、啊，啊，任何事情的话呢，什么叫止于至善？永远没有办法满足，依然追求突破。实事求是，啊。我爸爸以前办一个学校，那个时候还没规定礼义廉耻的时候，他取校训就叫止于至善。我爸自己的学校，啊，在台湾有记录。后来我发觉这个其实也还可以，至善，啊，就是一直要永远不断追求突破，啊，所以说这个是柏拉图厉害的地方。但亚里士多德更厉害，亚里士多德提出了对柏拉图的批判。我在这堂课当中告诉大家，所谓的批判就是指出人家系统的限制。记住我这句话，所谓的批判就是指出人家系统的限制。记住，记住，记住，啊，为什么呢？你要了解别人系统。所以我现在告诉大家，亚里士多德对柏拉图的批判是先了解，把他的系统分二，形上的一切，心里的个人内在的，然后内部的内容，然后开始了解别人的系统当中的精义大纲以后，开始进行批判。亚里士多德反对柏拉图的艺术观点，他说科学的观点啊，亚里士多德是一个经验科学的研究者，会把实际情况纳入思考内容中。众所皆知的是，希腊人喜欢欣赏戏剧，大家都喜欢看戏，大家都喜欢看戏。我们现在我刚刚强调，我们也喜欢看电影。说年轻人的话呢，周末，不管你有没有朋友，甚至一个人去看电影，都会觉得是一件好事。为什么？经验上你喜欢被情节吸引吗？你看电影的时候，你一看5分钟，你在飞机上的话，如果你很 tense。你希望 relax 的话呢，一看电影的话叫什么呢？啊，你在选择上说句良心话，如果压力很大的时候，你会希望看什么？就看到相同情况的，不一定哈，每个人遇到的情况不一样。但是我如果心情很 tense， 我看到那种什么打高尔夫球的啦，什么慢慢的一片什么希腊天空的，哇，我都不能看，超5分钟我就要停掉。我看一开始就撞车啊，然后杀人无数啊，马上啊，整个精力消耗要睡着了。啊，这个是强调这种情况，这个每个人都一样啊，每个人不一样啊。好，然后形上的形式跟个体并存于世，这什么意思？你知道吗？就是说我们要了解一件事物，不能够完全靠形上的道理啊。如果完全用数学系的方式来了解这个世界的话，只有学数学人才懂啊，一般人不会懂啊。一般人永远是在身体，比如说我们一看同学几个人，那个数字在里头，但是人是活生生的，都是把形式的知识跟个体的知识结合在一起。这个是一个，请同学注意啊，亚里士多德的经验科学是了不起的。到现在来讲，我们都认为说他在解释世界上的力量是很强的，因为最主要他是充分的了解柏拉图的限制，啊，然后伟大的艺术家可以透过艺术作品展现知识的本质于具体的事物之中，例如透过戏剧的表演，我们可以清晰的掌握各种角色所欲呈现的内心世界。
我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一个假的戏剧《赵氏孤儿》在十八世纪就被伏尔泰 Arouet， 他本名叫 Arouet， 他取名叫伏尔泰，直接用法文改写成编剧，在巴黎上演《赵氏孤儿》。啊，我这次在日本开会的时候，也有一个韩国人讲，韩国人重拍《赵氏孤儿》戏剧舞台剧，啊，然后我就当场提问，不同的政府、不同的国家、不同的文化、不同的脉络，为什么在十八世纪？拜托，同学们要了解什么叫做十八世纪启蒙时代啊！启蒙时代，伏尔泰就应用了中国的文化中《赵氏孤儿》故事。你知道那个韩国人打我什么？他说这个戏实际上演的真假我们不论，因为现在知道是假的。他说，但是我们认为他的戏剧的张力非常大，牺牲自己儿子帮助别人儿子，然后帮助复仇什么，讲到那种政治上的环境，这个戏剧的张力非常大，任何人看到这个戏剧的张力以后会觉得它一定是一个好的剧本，然后大家会针对这个剧本来做修改。为什么你要牺牲自己儿子啊？像我们现在本身来讲的话呢，在文化上的这种辐射力来讲很弱啊，当人家看到了我们这个文化上所展现出来的这种张力是元代的小说剧本，你知道那时候他讲句话让我非常惊讶，中文非常好，那个韩国的汉学系的教授，我说你们用的这个剧本是真实故事还是假的故事？他说这个故事不必真假，但是他之所以有名是因为原曲的剧本，我们用的刚好就是这个剧本啊！我一听真的是非常厉害，我们有几个人知道赵氏孤儿在演什么东西，我们自己的东西，元代戏曲当中的精华，中国的戏曲的精华，剧本的精华，我们有几个人知道？完全都没有人知道啊！我讲赵氏孤儿，你们根本没有同感，根本都不了解这个戏剧张力啊！所以你们对于这个文化当中的有价值的东西都没有了解的话呢，对西方东西学起来又没有兴趣，久而久之真的变成原住民，你知道，你是活在这个地方上，没什么内容可言啊，没有什么内容可言啊，发展的方向各方面就有限制。所以说伟大的艺术家可以透过艺术作品来呈现。所以亚里士多德认为普遍的理性隐含在具体的时间跟空间中的特殊个体里，每一个人的动作展现出他的理念的需求，包含我在此都一样。另外柏拉图追求理性的期望正确，但是他忽略了具体事物。具体事物有什么功用？具体事物引发了我们对于普遍事物的理解啊，我们不透过具体事物理解，我们怎么能够掌握到理性呢？不是每一个人都是透过数学的头脑来理解世界，这种人太少了，大概就是牛顿跟爱因斯坦两个人，剩下的数学系的人也不敢相信自己是这种人，自己是这种人的话呢，父母也很难过，对不对？像 Stephen Hawking 那样子只剩下一个头脑了，什么都没有了，没有身体了，对不对？哪个父母会喜欢是这样子的事情呢？对不对啊？所以说这种情况下又很不一样。所以欣赏艺术的时候出现的情绪，好了，重点来了，欣赏艺术的情绪，与其让他们盘踞在我们脑海中，不如透过戏剧的张力宣泄出来，而不会实现在行为之中啊！哎，我跟你讲，我第一次在教这个课的时候，那时候最流行的电影是吴宇森的《姜武》拍的《Face Off》，变脸，听过没有？女生应该都没听过，男生呢？没听过变脸 face off， 没听过，你是不是同性恋？哇塞，这个不得了啊！这个电影里面从头到尾全是暴力啊 ！face off 没听过，变脸没听过 ，John Travolta 跟尼古拉斯凯奇演的，没听过。代沟，你是女生，你听过没有？我都没听过啊！这个电影拍得太棒了，情节太棒了啊！这个超级坏蛋啊的变脸，从超级坏人变超级好人了，全部你听过没有啊？好，真的是代沟啊，那就不要问了，再一问下去年龄都出来了，像少数这我跟你讲哈，这电影是超级暴力的，情绪上，你知道姜武以前原来拍枪神吗？就是小马哥跟那个另外男的很帅的男的叫什么，那个男的了，对吧？不是了，刘德华怎么会是？就是演那个周瑜的那个叫，算了，这一下子到了嘴巴，不是，因为我要讲的是国际性的。那电影非常暴力 ，violent， extremely violent，
看完以后，本来大家会禁止暴力片，怕你模仿有样学样，但是那个枪的话全部啪啪啪啪啪啪啪，因为这个吴宇森的这个特别就是一边人被炸出去，一边飞，一边啪啪啪继续开枪，整个时空都停止了，还用那种近的角色，就喜欢拍这种角色嘛，啊，因为连变脸都没看过了，那枪神更没看过，那么就是博物馆里面的。好，我要强调的重点只有一样，就是你看完电影后会引发了很多情绪，那这种情绪。你最近看过电影让你印象最强烈的电影是什么？让你印象的还是说很久没有有任何感觉了，有任何情绪的电影？你最近看的电影的情绪是什么？嗯，令人讨厌的是，令人讨厌的是，啊，看完了有没有情绪？啊，有情绪。你他妈在睡觉，啊，你最近看过电影的话，印象深刻的电影有什么？啊？啊，叫做你有没有看过那种免费的那种什么 Game of Thrones？ 你有没有看那个免费的？你应该可以吧？你有没有看过？你，法拉利，你有没有看过？完全没看电影啊？电视上，电视上有没有情绪？看电影、看戏剧，你看戏剧有没有引发一些情绪？有没有引发过情绪？你男生没有看过 A 片吗？你看 A 片有没有引发一些情绪呢？都没有啊，还是你什么幸运大师的接班人是吧？幸运大师自己都会有情绪，还不要你来？我们讲的是人性啊，我们讲的不是犯罪的事实啊，啊，就是情绪嘛。你当然呢，你看电影、看影戏剧，它就是设计，就是你没有情绪的电影，你要看吗？不神经病了。你看完以后就像是妈连胜文都一生，你干嘛看这个嘞？对不对？啊，好，那你情绪，你觉得情绪是多余的还是有用的？啊，只有你一个人还讲的比较正常一点。哎，唯物论者，你看电影会不会有情绪？不用我讲什么电影吧，一定有情绪嘛。啊，你认为有情绪是好还是坏？你认为呢？不必要的情绪啊，本来你是很安静的，对不对？你本来是很安静的，有这个情绪，你看了以后情绪内心很澎湃，那你觉得是好还是坏？有时候情绪会让人失去判断能力。当然呢，要不然怎么叫情绪呢？就是柏拉图讲的，说绝对不准任何一个让你失去理性判断基础的情绪发生在你的眼前，不准看戏。事实上的话呢，理论上来讲，有很多戏剧在台湾这么自由也是有限制的，是你偷偷看而已啊，对不对？是不是？我们是哲学课，你怎么搞的？你们谈钱就不敢谈，那谈色也不敢谈，那你还学什么呢？那你哪有机会成长呢？你活在幼稚园就活了一辈子。好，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题目。好，就说。亚里士多德认为，他认为这个情绪应该是要把它宣泄出来，所以你看完了 face off 变脸的时候，你们所有的那种暴力的情绪不会真正影响到你，而是让你本身有那种暴力的情绪能够宣泄出来，因此反而降低了社会出现暴力的现象。我告诉大家，我们社会中最重要的理论心理分析采取了这个理论，认为说我们的行为来自一个动因，这个动因，这个 motivation force 是要被宣泄出来，我们才知道如何调整它。我们整个社会上的运动也是在做这种宣泄的动作，大家都知道假的，但让老百姓有抗议的机会。另外一个很重要的理论在戏剧理论中就是进化 catharsis， 你一定要记住这个字。戏剧系里面最主要观念就是这个是让他们戏剧得以存在的重要理由，说进化消除或去除，亚里士多德用这个字来描述有张力的戏剧在我们心中所造成的回响。好，他认为观看这种戏剧之后，我们确实引发害怕跟同情的感觉，但是在看完戏之后，我们以轻松跟消除压力的心情离开剧院。这个东西的讲述没有科学的证据，但是有经验上的证据。所以大家看完一个打架的电影，看完以后会觉得很多的暴力伴随着戏剧的情绪宣泄出来。
没有科学的证据，但是却有经验上的认同。这也是为什么在一个剧本的展现的方式，有关于那种暴力的情节要尽可能的夸张，让你宣泄这种情绪。大家会发觉，没有机会宣泄的城市所代表的危险性更高，在色情跟暴力上都是一样的啊。所以说这个相反的观点，认为这些情绪会引发我们不该有的情绪。所以这个问题是我们讨论到艺术哲学的一个真正的一个高峰时期所要面对的一个选择啊，我们真正要面对的一个选择就在这里。这个选择里面所牵涉到的主要观点就在于说，我们欣赏戏剧的时候所引发的情绪有没有任何实质的价值的这个问题啊，有没有实质的价值。有很多人会觉得说啊，有一种移情作用嘛，为什么会有偶像跟粉丝之间的近距离接触，有移情的作用嘛啊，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说，用理性的角度来讲，粉丝跟着跑一个屁用啊，他也不会真的娶你，娶也只能娶一个，不能多娶，你跟着跑干嘛呢？他每个人自己梦幻，他贴在墙上自己的梦幻什么，那你梦幻干什么呢？他就是宣泄嘛，他就知道 他都不希望别人告诉他假的嘛。事实上你用理性的态度讲，不是很煞风景吗？啊，是这种态度。然后好，就是弗洛伊德的影响。好，这弗洛伊德理论的应用，所以说我们在长期来讲啊，这个哲学家本身很弱势啊，很弱势，对于理性的坚持很弱势啊，啊，对这个理解上的发挥很弱势啊。但是请同学先注意，没有对于哲学的理解是不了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后来的宣泄，这是 catharsis 的理论的，没有指出它的限制是不了解真正为什么它会出现。好，名词的演变啊，比如说艺术的否定性，这是现代的艺术，现代艺术强调的以否定为主。我们说过，生活当中我们在艺术的表现方式跟哲学很像，哲学的那个 representation 再现的过程是用语言来表述，那艺术家也慢慢发觉他所有的工具当中也包含了语言，所以语言当中会出现自己的变化啊，出现自己的变化。所以同学们要了解一件事情，使用语言的过程是要了解语言的历史，而不是在精确的用哪一个字。精确用哪个字是古代语言所具有的权威性，传统具有的权威性。可是精确语言，所以英文当中一定有 slams， 就不会是每一个字在表达上来讲的话呢，都是显得非常 literary 啊。所以你读外文系的时候，你就会知道说，你们下的功夫就是在表达。如果你写小说，你要能够用 slam 做表达，那就是非常非常熟悉它语言使用的方式，才达到它的艺术效果。语言的改变是非常具有艺术效果的啊。我这边因为老师年纪比较大，什么机车好酷什么，这都已经旧了，新的字眼的话我就不知道了啊，或者新的字眼的话呢，就是傻眼啊，什么无言啊什么的，乱编这些啊啊，他们表达的个方式啊，我特别注意，在大陆跟在台湾的表达方式都不一样的啊，因为语言的本身来讲是约定俗成的方式，是接地气的方式的同时，它里面不乏有创意的部分在里头啊。所以有的人专门做这种整理，在语言学当中有这种整理。那弗洛伊德理论应用的话呢，是所有真实世界的限制使得所有人自幼以追求欲望的满足为主，并且将真实世界置于一旁，这是人活的一种无奈。尼采讲的悲观主义，薛西弗斯的神话，那个人推推推推推推推石头到山上，让石头自己滚下来，重新再推。人就是不断的在做，就是什么呢？就大家会问说，那这个石头既然会滚下来，你干嘛推它？不，它的真实世界中只有一件事情是真的，就是推石头，推到坡上去，然后让它滚下来。他说这不是假的吗？不，这是他唯一的事情，所以是唯一真实的。我们人活的世界说，说人到底应该活的真实世界是什么？我们已经没有答案了，你知道吗？已经没有答案了。大家每天在埋怨薪水不高，我问你什么叫高的薪水？很事实在讲，一问完以后没答案了。为什么？我们活在一个虚幻的世界当中，我们只知道说永远喊薪水不高，你他妈一个月给我100万我都嫌不够，永远喊不够。因为说突然讲薪水够高的话，那个时候哎呦
没事干了。所以我们是活在一个我们自以为真实其实是很虚假的一个社会里头啊。因为人原来的话呢，说句良心话，你跟我这个年龄再出来社会的时候，哇，能有两万多块都不错了，接下来外快很多啊，因为明天都比今天好，机会很多啊。现在不得了了，现在要玩要吃要喝，最后才发觉，哎，天上掉下来的不多，不满意，那很虚幻啊。啊，我也不说我活得真实，我也很虚幻啊。因为物理世界本身不会满足我们的欲望，尤其是性欲，所以我们活在被压抑的欲望当中。知道弗洛伊德的最伟大的理论是什么吧？啊 ，Oedipus complex， 伊底帕斯情节。你知道什么叫伊底帕斯情节？啊，叫什么？伊底帕斯是谁？啊，女性也有，女性叫 Electra， 对不对？伊底帕斯情节是一个啊，希腊的这个神话啊，悲剧啊，娶了自己母亲。恋母情节对不对？啊，这个不是弗洛伊德要讲的重点，故事本身不是他讲的重点。重点是什么？弗洛伊德的理论影响了全世界。我跟你讲，这个我真的可以好好来提供演讲。弗洛伊德理论，他是看穿了我们男人的心情。他的理论讲起来真的是，他理论根本没有科学基础，根本鬼扯，但是他太有道理了。他说：“我们会爱上我们看到的第一个物理世界。我们看到的第一个物理世界是妈妈的胸部，所以我们会爱上妈妈的胸部，会才会用吸的方式表达我们的欲望。表达的过程，成长的过程中，当你已经爱了以后，突然发觉，哇，不能爱自己的妈妈，叫 incest， 叫乱伦啊！从此内心中受到了无比的压抑，恋母情节被压抑以后，所以我们抽烟的时候。”一看了烟灰缸有美女图，想办法用烟头在那边啊，各式各样的方式，看到没事干，大家没事干的话讲说啊，去干万里长城啊，所有我们的文明全部在这种压抑下制造出来的，哇，这个理论多屌啊，这真是太棒了，我告诉你，哎，就说我们一出生，我们男性一出生的第一件事情就发觉我们的性欲是永远被压抑的，啊，因为我们爱的对象是我们不可以得到的，啊 ，there's the impossibility of satisfying our sexual desire eternally。啊，就是因为这个社会上的禁忌，所以导致我们不能够满足啊。这是他的理论，这个理论当然是非常扯，但是他解释了整个文明的诞生啊。好，那么自幼的真实原则取代了快乐原则，使得原来的欲望在一开始就被拒绝了啊。这个在这写错了啊。解决方式：压抑、超越、遐想、冲动，潜意识就产生了，就是因为我们突然发觉啊。事实上也没有人知道 incest 的可怕的效果是什么，因为没有人会以身试法，但是大家觉得说所有人都告诉你是最可怕的，天谴啊，地上出现各式各样的奇怪的动物啊，惩罚这些人啊，被压抑啊，你不要看我，你也被压抑啊，我们世世代代压抑下去，以压抑为乐啊，压抑下结果后来我们要想到遐想冲动，就产生了潜意识，因为愿望欲望爱恨这些无法在真实世界中展现出来的情绪转入我们脑海中变成潜意识。好，文明是立基于压抑的基础上，没有任何的科技，没有任何的社会制度可以满足我们自幼以来就没有办法满足的欲望。这些完整的故事啊，这些完整的故事是真正弗洛伊德理论让人听得懂的地方。现在很多女性主义者直接从自我展现欲望开始写起，谁知道怎么冒出来的？我们哪里有这种欲望啊？我们是有被压抑的事实，这个我们每一个男生都感觉得出来。我不晓得你们女生是被压抑是另外一套，我不了解，因为我们性别差异很大。你知道人跟男人跟女人的差别比人跟猩猩的差别还大，我说过，所以这个差别非常大。我不了解你们被压抑，但是我看你们也是嘛被压得很惨的样子啊。但我们男生我自己了解。我们自己非常了解啊，那种被压抑的感觉啊，那种被压抑的感觉的话呢，我们不会觉得说弗洛伊德讲的对，但是被压抑的事实让我产生潜意识是真实的啊。这夜深人静，如果真的只有我一个人的话，尤其像我这种职业思想家，我因为政府拿钱给我，让我去想一些不该想的东西，我就尽可能做实验，我发觉哇不得了。所有的东西都会出现，我发觉我的动作，无意识的动作出现的结果啊，我有的时候会以日行一恶为乐，
日行以恶为乐，看到一个老太婆在旁边踽踽独行，我就好想把她推到水沟里去，啊，有这种很特别的想法，啊，这个想法跟别人确定跟人不一样，但我没有做，我没做，为什么我不敢做？我被压抑，啊，好，那么所以说潜意识的两种特色，我要强调艺术哲学在现代艺术的发展过程中，就是把这种事实项目当成规范来处理。什么叫事实项目？就是我们在感觉上，我们班上男性都知道那种被压抑的事实，当成什么呢？当成我们规范，就是说对，我们活在这种被压抑的社会里头，那我们要怎么办？我们要怎么办？要突破这种被压抑的体制，要争取不可能的自由，因为我们对自由的渴望是很自然的嘛。啊，这个其实说良心话，因为潜意识是没有时间性的，你也不知道从哪来的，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走，你根本不知道它在哪里啊。所以说欲望跟音乐事件所发生的害怕会潜伏在潜意识之中，在长时间中，这些害怕的心理会以不同的形式跟面貌出现，影响我们的行为啊。我说一句良心话哈，我说一句良心话，我自己早上备课的时候，我想到这个例子，我讲稍微夸张一点，我讲是夸张一点。我从小到大，我1960年出生，我爸爸妈妈那个时候逃到台湾来11年，生了我，逃到台湾9年后结婚，都是抛妻别子，家庭遇到的变故之大，我告诉你，1949年在中国发生的变故是4000年以来没有的例子。4个月的变动发生了，改变了4000年以来的传统。你知道什么叫4000年？啊，就是有这个人种开始。我爸爸妈妈从小跟我们讲的故事，永远离不开逃难、饥饿、战乱、睡在死人旁边、最好的朋友离开了、死掉了，永远离不开这个故事，永远离不开。然后我周遭的朋友，爸爸妈妈不是难民的台湾人，他们永远觉得我们在夸大其词。到现在最明显，我是少数从小听这些故事长大，而且还是用方言，然后现在在我脑海当中遇到的人都不能够相信你这样的教育化了，你心里有没有问题？我说废话，当然有问题啦。人家纳粹人在集中营里过日子的话呢，现在每天拍广告，我们这种情绪没有宣泄的机会，很多人认为说你活该啦，你谁要你生活在那个地方啦，还有人讲这种话，你知道吗？我遇到这种人我都在吵架。在我的脑袋当中遇到这种事情，现在出现的频率越来越高，因为周遭人 99.9% 的人不知道我在干嘛，没有这个机会。但是我看你们这几个脸的长相，我就知道你跟我有类似的经验啊，类似经验，类似还不够啊，我这个经验这情况就是比较惨啊，已经构成了我生活中的压抑啊。在整个回复的过程当中，所以我遇到任何事情，像比如说啊，前一阵子新党的什么青年军被调查，那么以国安机密的理由调查的时候，很多人觉得荒唐，这个年头怎么有这种事情？哦，我不一样，我害怕，害怕，我感觉到，哎呦，小心，嘿嘿，啊，匪谍就在你身边，又来了，啊，我害怕。很多人就一看这个同学，我们生活这么快乐，干嘛你要上小了？你要对谁对抗谁了？你啊，就不怕，对不对？我就害怕，啊。很多人会觉得说啊，觉得很难过，为什么台湾又沦落到这种地步？我来不及掉眼泪啊，我马上把移民的手续好好问清楚一下啊，准备溜了啊，害怕，害怕。我在台湾是 I got the best job in the country, you know, 啊，我这个身份地位各方面来讲，我台大教授，我还怕什么？啊，哎，不行，我的潜意识告诉我，哎呦，我这种人，我大概算过，我们这种人在台湾大概剩下1%吧，其他的话呢，80%以上都跑掉了。啊，这种战争的阴影大概活到现在什么各方面啊，我情况稍微特殊一点，严重大概0.1%吧，啊，0.1%，在台湾也有20000多人啊，啊，大致上也就是那种啊，这种情况其他人完全不知道，完全不了解，完全不敢相信，不知道是真的。所以对我来讲，这种感觉发生在每个人身上，因为我们自己又失去了，因为欲望没有办法获得满足机会，失去真的获得补偿机会，这种失落感会不断的回来。我们这种族群啊，全部都跑美国去了，所以我每一年呢，接下来，啊，过年不会，暑假期间我接待很多，陆续回来聊的都这个事情，都是，妈的，我怎么我等等，哎呀，老袁在台湾红了，哎呀，雕虫小技何足挂齿，
啊，不，我说你们自己要留在美国关我屁事啊！他讲说，哎呀，我们当年还不是为了那个原因，啊，那好了，喝酒，不要啰嗦了，啊，都这个情况啊，否则的话，他说哪里有什么压制啊？啊，有权利的人都自己都跑掉了，主动跑掉了，因为突然发觉那国民党都进了历史博物馆了，啊，哪里有压制，哪有打死不退的？没有啊，全部不见了，主要的原因就在这里。啊，这种被心灵的压抑，要不然说，如果说人才来台大，去美国，不是口号大家都还言犹在耳吗？啊，所以大家完全不能够了解为什么，因为那个观念在那个时代变成大家共同的记忆，这种共同记忆的事实，是我们人家通常讲想到过去都是美好的，只有让我们真正刻骨铭心的这个部分是不会。走的，然后潜意识本身又是模糊的，在潜意识当中，我们可以发现社会中被压迫的一切，就是被社会或自然规范定义为负面的一切，包含坏啊、没有效率、没有价值、肮脏、丑陋、敌对、丢脸的，并不因为被压抑而不具影响力啊，并不会被这个包含我们现在平常讲话，对女性讲话要尊重，并不因为说是那个想要压迫女性的欲望被压抑而不具影响力啊。不需要我再做进一步的介绍了，如果你把那个种类一看，你会发觉哦，所有的那种情绪上的那种勾引压抑，基本上都是来自于这种要发泄被压抑的情绪。有一部分对于社会被压抑的感到羞愧，这是认同社会实在世界的一部分。然而自我中还有一部分非常喜爱这种被压抑的部分，原因就是被压抑，有喜欢变态性行为，有人拒绝成长，各式各样的这种心情上的这种展现，完全看不出来的。所以说这个变成我们社会中大家讲说啊，这个社会中最阴暗的一面不晓得该怎么样处理。前不久还有从这个台科大杀到台大来的人，大家发觉啊，这感情的问题什么的，后来他就突然讲这种言论，谈论到这种问题啊，谈到同志之间的谋杀案从来没有超过3天的，为什么？所有分析的人没有哲学视野，没有哲学视野，他根本不知道。以前我高中时候就看白先勇写的满天空亮晶晶的星星，镊子的前板，哎，那个时候我就很明白了，为什么？因为新闻前面算卦的那些有灯的地方算卦，都我老乡啊，哎，我爸爸妈妈喜欢跟他们老乡聊天，他们后面那边奇奇怪怪的人一大堆。那时候我就发觉，这个社会上有这个现象的原因，是因为他们被压抑啊。要当哲学家以前，要有一个很爱聊天的父母，你在旁边听听得多啊，哎，那时候我爸爸妈妈还问说有没有同性的事情，还争吵。我爸爸说有历史记录，端秀之癖什么的。我妈说那个都是你们解释的结果，啊，经过分析。后来我在看白先勇的故事啊，慢慢了解里面的学问可大了，包含长相、动作、想法、观念、背景，都有暗号的。那个暗号是一种 decoding 的对象，不是说实际上用口令的方式，而是有他们的族群有认知的环境。好。有人拒绝成长，有人喜欢变态性行为，每个人都有各式各样的人啊。最近 ，Me Too 不是得了这个 Time 的这个叫什么年度风云人物吗？他讲的是什么东西？就说有一些人呢位高权重啊，在日本的话很流行啊，叫包瓦哈拉啊，就是 Power Harassment， 但日本不会讲英文，只好讲成包瓦哈拉。原来什么呢？原来是最流行的概念，你用你的权势来展现出你内心的这种变态行为，啊，那么确实啊，已经得了年度的风云人物，所以潜意识在我们心中的存在，就如同对社会建制的反抗，通常我们会拒绝转换它，投射到其他位置，比如说违反社会禁忌啊，使用私下语言，穿着奇装异服啊，这些都是不成比例的挑战。重点是我们对于这些异于常态，就是变态行为。不但会有退缩的感觉，还想用束缚的方式来压制那些带头的挑衅者，造成被压制力量跟政治发展的斗争。啊，在服装上来讲，今天没有机会好好发挥，不过可以跟大家讲，在年轻人身上的话呢，奇装异服啊，大家要知道，我告诉大家，以前法国有一本书叫《L'histoire des femmes》，女性历史讲，所有女性服装的突破全部来自于妓女。为什么？只有他们会对抗这个社会的限制，穿，比如女人穿裤子，就是这样来的。现在女人穿裤子根本都妈正常，啊，女人不穿裤子我觉得还奇怪，啊，但是这种原来的革命，像是 Coco 李玟的话呢，本身的行业就比较特别，啊，就是这样子发展出来的，啊，
好，那么这个马库斯建议就是说，用非常的手段，我们必须将所有的欲望发泄出来，以求能够从压制中解放出来。必须要承诺不可能的自由。每个人都有塑造自己自由的可能，但这必将是一个不可能的白日梦。这是他的观点。所以大家可以发觉，学生运动来讲，赫伯特·马库斯他们是法兰克福学派，所以说这个艺术家的角色就是第一个革命的角色。艺术家的角色在这里面的引导是虚幻的。为什么用毕卡索的话呢？毕卡索参与政治的就是画出西班牙内战、格尔尼卡，大家去看格尔尼卡的画出西班牙内战中的残忍。啊，艺术家在参与的时候要追求透过艺术的方式追求被压抑下的渴望的自由，被推翻的规则就对艺术家的压制。啊，反抗成功是多于压抑的消除，使得这个成功变成失败，正是那些必须迁就现实的艺术家。所以这个学生运动你要了解以后，你会发觉整个现代艺术中所出现的学生运动也好，社会运动也好，同性恋的行为或者变态的性行为都是属于这种情况的。所以艺术家的功能在于发泄社会中被压抑的欲望，并且能够超越现存社会的可能性，这叫做 transcendence。 啊，但艺术家从来没有为未来规划蓝图，哦，这是现代艺术的一种表现方式，哦，啊，所以说呢，二十世纪最特别的艺术捍卫者马库斯认为，艺术是一种负面的表达，而且其本质是对抗，尤其展现在人格与社会当中。所以赫伯特·马库斯宣称艺术是一个社会革命的媒介。啊，艺术是一个社会，就是说这个现代当代的艺术已经变成了这个理解了。啊，那么这个是我们对于艺术哲学从一开始谈到跟哲学的关系，到现在强调艺术在社会中实际的功能的两种不同的面向。啊，那两个礼拜的时间跟大家做了讲解，可以活用的地方非常多，你应该也听得懂我在讲什么东西。啊，我只是剩下的没有稍微针对新党青年军被调查事情进行进一步的分析，但是我觉得会去调查的人的心理状态是要解除他被压抑的心情，太明显，太明显，因为他有一种统一恐慌症，失去国家的这种恐慌症，这个杀一儆百，任何一点这个病毒在发生的可能的环境下都要把它消灭掉的这种极端的这种潜意识的分析，才能够解释这个事情发生原因。我常常在讲，我说说良心话，本来新党青年军早就进入加护病房，香港脚都可以让他送命的，现在突然一下子大家抢着送人参跟当归，看样子是要活过来了，看样子是要活过来了。啊，这个除了用这种潜意识来解释一下，完全不能够解释啊！因为我们的学生都写文章啊，天然毒啊，他妈的，这么台湾民主共和国跟他的护照上面的都很多，这个不抓。另外那个加护病房的，随便解任何根管子就要他命的，居然要去抓，抓要变成鸡汤了，啊，变成人参了，啊！所以这个除了用哲学的深度来解释以外，没办法解释，大家都觉得说，哎，罗生门。对不对？罗生门搞不清楚，但是已经，出现了社会的影响力。所以